听吧，就这声音。哈哈，你不是开玩笑吧？客户还是太苗条，重量太轻了。听听我这160斤的重量压上去，是不是异响声音一下就明显了许多？其实这个时候我已经发现，这个床腿也有点问题了。这个声音大家都听到了吧？有2个地方在响。床尾跟中间。对。掀开床垫，查看异响位置。这个可不是盲猜，需要不断的尝试对比。大家仔细看这2块床板连接的位置，由下向上，慢慢的它们居然挨着一起了。嚯！又是摩擦产生的，和上一次那个异响原因一样。同样的解决办法，调整床板之间的距离，预留床板之间的收缩空间。异响本身就简单，问题是你要把问题找准，晓得不？就很多人晓得响，但他不晓得为啥子响，哪儿在响。对了，还有一个声音。你自己听那个地方。它这个好像有点。就在这上面吱摩擦响嘛。因为你人重上去的时候，它也往外张；你起来时它也往回收。对。这就听得很明显了，我讲。有点摩擦的嘛。之前处理过一个同样的异响问题，有师傅留言我不应该用这种尼龙的脚垫，而应该选择这种毛毡垫子。给大家看看厂家配的是哪种，这不就是毛毡垫子吗？那为什么床脚还要响呢？这是一个值得思考的问题。床脚只解决异响问题，所以使用的尼龙塑料脚垫不要太厚，不然床尾可要被抬高了。不同材料的脚垫适用于不同情况，正确选择才能解决问题。就不响了，你就把。对吧？现在就不响了噻。对。